看，排队吃啊！哎，你吃这个，他吃这个，哎，两个，哇，大家都出来了！哎，你看，每个人吃自己的，对吧？这个位置搞错了，吃了人家的了。你看，好看吗？好看，红烧。他们排队了，排队的喝牛奶。我给他拍张照片吧，你看吃奶吃的好不好？我来给你拍。等一下，你来叫我怎么拍，我来帮你拍。这叫什么宝？多看的。你叫我怎么拍？我就拍。哎呀，疯狂吧，疯狂不来事。出门游，出门游，出门游，来来来，出来来。一边看一个边看，那么抢了花的吧？可爱吗？一个边看。他们没打架吧？没有没有。一个人一个碗，他就不打架了。现在开始吃什么了？胡萝卜了。我们吃完胡萝卜。哎，牛奶吃好吃胡萝卜。原来饲养员是为哎，你看，哎呦，吃好了。吃好了。牛奶吃好了。别急别急。直播卡直播了。还要擦嘴，现在吃胡萝卜还要打架，讨厌！我不要饲养员，个饲养员来了还动，那擦嘴巴呢？你看，这个一吃了筷子，声音不要，要胡萝卜。看呀，你看呀，你饲养员了还不灵？真的好可爱呀、啊！现在吃胡萝卜了是吧？真可爱，他们都是躺着。胡萝卜吃好吃什么？萝卜底哎。当然是吃竹子了。胡萝卜吃好吃竹笋。哎呦，吃哎呦，开始吃竹笋了。一人一个。为什么吃竹笋那么好吃啊？他喜欢。我死人了。熊猫吃饭的样子好可爱啊，好可爱、啊！哎呦，吃竹笋了，现在你看，吃竹笋了呢。哇，它俩像吃鸡腿一样。哎，像吃鸡腿一样的。原来这个女的饲养员是为了给它吃牛奶。哟，追过来！哎，追过来！嗯，你跟郑老师干亲的，要点胡萝卜都可以。这么好吃，他要吃胡萝卜，胡萝卜甜甜的，很好吃。熊猫馆可真热闹。再看呀，不看了，不看我们就走了。要看的。他还要讨胡萝卜吃，你看。你是堵了。哎呦，你看，还要跟过去讨胡萝卜呢。胡萝卜他们很喜欢的。甜的呀，甜甜的，就好像小孩子要吃糖一样的呀，他也要吃糖。阿公，那熊猫为什么一吃完饭就要进去啊？你现在不是在吃饭吗？几个啊？你数过了吧？是两只、三只、四只、五只、七只、八只、九只、十只，是吧？最小的、最懒的。哎呦，干呀！当前的是这干有弄尾戏啊，他们先怎么样排队吃牛奶对吧？就会先吃牛奶再吃。吃牛奶的时候很整齐的吧？全部排队排好。看着就不如吃了。就这路线了。好了，好，我来了。很好吧？牛奶吃。嗯。好，我来了。这个录的很好。我在家里吃的还在在外头。阿哥，过来清扫吧。你觉得这些熊猫真的，食物要吃就吃的。熊猫为什么会吃素呢？有朋友今早是来吃素了，吃生了，吃素了嘛？哎，好，它爬到上面去。啊，它上面去吃竹子了。真可爱，真可爱！哈哈哈哈哈！还是小姐姐来看你了。啊？很好玩吧？啊？这么的啥？就是啊，妈妈还没吃好。妈妈还没吃好。哦，爸，我等会来数，这方面好了，这方面好了。
不要动。哦，就是这个。老公，等一下，我还要去买玩具。你那个是尿样采集。不要着急，着什么急？着啥急？尿样采集。